大家好，我是潘大圣，欢迎收看本期大圣观战，来观战一把四八七。哎，这把的话还排到了幻老师，这不就变成了一把狼队？这个囚徒不知道是哪个大佬啊？这 ID 没见过，不知道是哪个大佬改名了吧？应该不是卡梦吧？卡梦好像看到还是六个 C。这套阵容打博士有点脆，我只能说，直接两刀排走，带的是个失常，失常还没好，第一个人已经倒，那节奏非常的好。这把即便是狼人，我觉得也打不过这个博士。狠人哥的博士，我们是看过好几次了，他的这个大局观清晰，操作够硬。这边的话，你敢翻？哎呦我去！幻老师胆子大，一个重击有了。前期节奏非常的好，这边打完佣兵以后，应该是要去踹的。他应该是开密码机，应该是先去踹一脚，踹一脚回来以后，针对这个囚徒打，我觉得这把博士就赢了。没有必要去追这个佣兵啊，这脚踹早用早 CD 啊。这不踹吗？不踹的话呢，就是另外一种什么呢？刘三连，踹了。踹了，我觉得挺好的，因为前期节奏其实很顺啊。他这边的话就是，找到这个囚徒基本上就赢了，因为这囚徒找到以后也溜不动，二挂，不是二倒，直接地上躺好。穷者你要来摸，那你就得消耗一个人的人力，本身机子不够被踹掉，再加上这边还要再派一个人过来来把这囚徒摸起来，节奏很差的。囚徒这边的话。拖倒是能拖一会儿，这个地形还不错啊，这个地形还不错，但也就这样了。我觉得该倒还得倒。反绕一波，能找到吗？一个冲刺过来，找到了，但是现在是没有涌动状态，所以这块板子有点难处理。他想左右拉扯，然后把这涌动状态刷出来以后，一刀破板。重击有了，但是这边的重击是不带涌动状态，它只是刷出涌动状态以后，交电，一刀，过板刀吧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我觉得这个囚徒已经牵制得很好，但没办法，人毕竟是个囚徒，你的电，他的电能用出来就已经非常不错了。20多秒以后，下一个市场好，这边的话，要不再过去打一波佣兵，打得到吗？打不到的话，这边就踹市场，把佣兵的机子给踹了。很舒服的，这个节奏还是很舒服，虽然中间稍微单个跳劈有了，哎，舒服啊。虽然说中间的那个节奏稍微的被囚徒耽搁了一下，但是一切都在掌握之中啊。这边市场一脚踹，哎，好的，机子的话应该还差一台半，总算还差一台半，这个机子差的有点多。这边的话，病患因为是直接过来的，所以说他并没有摸起这个囚徒，或者说他觉得摸起来，这边一刀刺刀也倒地啊。应该是摸不起来吧，因为佣兵，那个病患到的时候，这边刚倒地嘛。武神这边要吃刀，好的，摸起来套上薄命。这两个人在这边要拖，至少要拖一分钟，但我觉得囚徒拖不了这一分钟。重击直接封口，没打到，没打到位置上面来看，这边好像囚徒这波蹲蹲的很漂亮啊。哎，囚徒这波蹲蹲的有点东西啊，这波蹲延缓了至少20秒的时间。卡斯叫，哎，又没看见。哎，人呢？学会了没有，各位观众？然后一个进步翻往下走，再压进步，往回跳进地下室，没看到吗？人没了。玩了一波隐身术啊！我消个音，操，开了！我的老天爷！啊，这谁能想得到？囚徒还有个电，这边直接交重击顶掉你这个电，一刀带走以后切传送来得及吗？还在扭，大哥。六我是六不动，但是你只要给我一个机会，我就能苟住。门应该是开掉了吧？这边，哎，门没开掉，门没开掉还行，门没开掉还行。博士带的是有幽闭的，所以这边门比较慢。但四八七这边的话，飞轮还在，地窖就在这边。
要封信，先封地窖。哎呦我去！这一把，这个囚徒这招隐身术玩的真的是让我目瞪口呆。改天我们下节拜拜。